台中市民代表会定期会在15号当天，市民代表提出多项的公众议题，普遍点出台东民众对于台东市区现行存在的许多现况表达严重的关注。在你注意啊，这边帮的无做，在这里做一边加灯，当然因为作为我的考量，包括咱管地嘛讲啊，我们是坐在上面啊，但不是啊，确实上面是在那个丰原桥下啊。啊，桥下红完人不阴归呢，就该担心吗？所以今天我会再执行，就是这件事情。希望市长，你等下打我，是不是这种这件事情你知道吗？为什么今天施工是八、那个河川局的，他施工为什么就是做南向的部分，北向这边来不来做，不来做，所以让北线就可以完路啊。如果个大风台要来，水果灌的风完来，规整条阴雨循环哦，清了一干。你南岸无问题啊，较管谁啊？那北岸这边比较低啊，为什么就光做南岸，北岸不做？所以被形象环弱啊。只不过起码红台台哦，起这种面还好，没有什么大雨。是，万一就真的那大雨来怎么办？所以我希望市长你要了解，讲到底起码是要哪做？甚至马上问哦，馆长讲，馆长张哇张多机会碰到这个馆长，馆长嘛知影这代志，但是伊唔知迄段，他是在我们上去看那一段，就在那个砂石场那一段。对殡葬所哈，大家去到那里。说实在的，都会心里毛毛的啦，甚至要去上个厕所哦，厕所里面的那个卫生问题，进到那里就心里毛毛。进去厕所，厕所那么脏乱，有没有在打扫？有，那我们那个民众的心情是怎样？是什么人刚才变数？这个部分跟副主席报告哈，因为我们的那个所有的功德厅跟大礼堂的部分。只要是商家使用过一次告别式，我们会把它整理得干干净净的。其他的商家来使用，它是包给那个礼社的部分。登记承租的时候，可是你没有监督到他有没有去维护管理，你们知道吗？你说他在做法会的时候，结果里面脏乱，你们就没有去看了吗？做料我们虽出力啊，我们现在是虽出力，但是在做的当中，我们没有办法进驻到里面去做维护的动作。无论是公共设施的便利性，或是河川的堤防建设，都呈现出公部门有待改善的服务方针，为台东市民或是从各地来到台东市的朋友提供更有效且更完整的市政计划，才能获得更多民众的掌声与认同。东台新闻综合报道。